嗨，我是根源儿。今天啊，礼拜天，闲来无事，在油管上瞎扯一会儿。今天啊，其实也没有一个特定的一个话题啊，主要是怎么讲呢？就是瞎聊呗，聊到哪儿算哪儿。就包括移民啊、亲子啊，还有在海外怎么赚钱。对，因为啥？因为就是说我们出来生活，叫什么？很简单，是吧？你选择，比如说你哪怕你去欧盟里边的这些国家，或者去了美国、加拿大等等等等，我觉得，第一步吧不算特别难啊，不算特别难，就是你想尽一切办法。总能去了。对，如果你想啊，因为也有很多朋友去了这个厄瓜多尔啊，厄瓜多尔，这个都不是特别难。难的是什么？难的是我们在一个陌生的一个国家，怎么能够活下来啊？怎么能够活下来？所以我觉得这块来讲的话呢，就是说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了啊。首先的话呢，就是说，用我们中国人的话来讲，就是怎么赚钱呗，对吧？赚钱嘛，我觉得可以分成这么几个类别吧。一种的话呢，就是说你参与了当地的劳动力的市场，这个呢是一种这个赚钱的方法。还有一种呢，就是我们就是我们通过这个叫做 locationless，就是和这个地理位置没关系的。就比如说，我看有的哥们儿在做这个美股啊、外汇啊，像我呢是做黄金。哎，KK 师兄，是好久没看了。以前看我直播的时候，还是在那个一起玩 K 线的。因为现在嘛比较懒，所以那个一般来讲，咱那个看盘就是分析盘那个，我也懒得做，反正各种各样的方法我都分享给大家了。嗯，所以说的话呢，今儿啊，咱这主题的话是啥？主题就是聊聊这个叫做海外怎么赚钱，是吧？这个比如说我周围的这些朋友，因为其他人咱也不清楚啊。比如说我周围的这些朋友，他怎么讲呢？你总得要去长期的去生活下来啊。所以咱就用这个话题开启咱的今儿的这个直播啊。其实以塞尔维亚为例吧，在塞尔维亚的话呢，我觉得对于我们中国人啊，中国人吧，只要你勤快，然后的话呢，你总能找到这种工作。我在2年前吧，2年前认识一个塞尔维亚的一个这个小老妹啊，小老妹，因为她是从这个咱们中国南方过来的，然后人呢是非常非常的勤奋啊，非常的勤奋。他呢当时就找了一家这个中国商店，去在那里工作。因为他也没有居留，他也没有买房，因为兜里也没钱啊。就是从中国，反正就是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吧，疫情期间嘛，就算跑出来了。嘿嘿，路径差不多，从中国，然后是到了香港，然后再折腾到泰国，然后的话呢，再一路再折腾到塞尔维亚。然后他来这儿，他就有一个特别坚定的一个这个信心啊。他说不行，我无论如何留下来。留下来的话呢，如果要是说以后发展的好的话，还可以把这个父母接过来啊，接过来的话呢，去怎么讲呢？他说塞尔维亚这边啊，塞尔维亚这边的话呢，至少的话呢是这个叫做食品方面啊，要比我们中国要好一些。于是的话呢，他就开始，哎，稍等啊，我先把这些话说完，再读你的信息。于是的话呢，他就开始这个玩命的找工作，因为在塞尔维亚，你要获得居留
是吧？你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讲啊，一般的中国人啊，咱不是说特殊啊，比如说你娶了一个塞尔维亚姑娘，是吧？或者你是一个女性，然后嫁给一个塞尔维亚的帅哥，那个是另外一个啊，那另外一个范畴，因为像这种概率的话呢不多啊，但基本上对于我们华人来讲，你在这里能够获得居留的这个方式的话呢，基本上就这两种，一种就是买房子，嘿，买房子嘛，你手里你好歹有点积蓄啊，还有一种方式的话呢，就是工作。然后我们那个小姑娘，因为比我小很多啊，然后她就找工作啊，找工作，没事干她就去找工作。因为当时我来塞尔维亚，我住在一个青旅里边，青年旅社嘛，一个老头住青年旅社，哈哈哈，其实不是为了别的，主要就是为了这个旅社里面的话呢，本来就有很多很多的中国人，是吧？就是有一个这个叫做信息相互沟通的一个场所吧，啊，稍等啊，叫硕啊，根源大哥，对于钱不多的家庭来说，塞尔维亚是一个好的选择。当然，定居塞尔维亚也会努力找工作养家。我想问的是，塞尔维亚给普通老百姓兜底的程度怎么样？如果生病了没钱医治，政府可有免费的医疗？这个以前我好像都说过好多遍了啊，一会儿再说吧。我们先说一下这小姑娘的故事啊。说完小姑娘故事，我们再回来再聊你这个事儿。那小姑娘的话呢，她就玩命的去找工作，是吧？她住在青旅里边，然后是早出晚归的，哎，终于找到了一份工作，非常辛苦啊，就是每天就见不着人影，就是大清早的就走了，晚上11、12点才回来，是吧？睡醒了，哎，这个我起来了，人家早就撤了，早就撤了。后来的话呢，逐渐的我们就熟悉了啊，熟悉了之后，因为我也从青旅里面搬出来了，搬出来，然后在那个塞尔维亚的小村庄住着。他当时就和我讲，他说你要是想真正的了解塞尔维亚的话呢，你就住在塞尔维亚的乡下。哎，于是我听从了他的建议。再后来的话，我们就成了很好的朋友了啊。就聊起来，他也经常来我们这附近吧，然后说这个顺便看看我，聊起来他的那个工作啊，然后他就说，哎呀，很辛苦。他说作为我们中国人嘛，出来就是得需要特别特别辛苦的工作啊，我们才能活下去。是他这个，我觉得价值观都没错啊，因为我们中国人其实本身他就是特别特别勤奋的一个民族啊，无论是什么样的驱动力让你去勤奋啊，反正总而言之是特别勤奋。这个东西的话呢，它是刻在我们的这个叫做 DNA 的基因里面的。然后有一次，他过来顺便看我，然后我就请他去那个我们那个这边有个那个河边餐厅，风景也特别优美啊，人均客单价大概10欧元吧，啊，就是连吃带喝连吃带喝大概10欧元一个人，餐做的也还不错，就聊起来了，聊起来，哎，我说你怎么那么忙那个时候，是吧？都不看你，都见不着你的人的影子啊。然后他就告诉我，他说，哎呀，每天都上班啊。我说，那你每天上班，你总有休息的时候吧？他说，休息就是休息大概半天儿，礼拜天的半天儿啊。那礼拜天还要盘库，礼拜天他那个好些商店都关门，然后他得盘库，对中国商店。哎，我说那你这个太辛苦了。他说，哎，那不过老板的话呢，人家也觉得我是一个人才，然后给我这个提供这个办居留的这个一切的一个必要吧。我说你合着你是在每天工作14个小时，是吧？然后连续工作7天，对7乘14小时，然后每天剩10个小时是给自己的，你得要睡觉，
是吧？你得要去稍微规划一些自己的这种生活。7乘14小时的这种工作，每个月，因为我也没好意思问人家收入啊，但收入的话呢，估计也不是很高吧，合人民币估计7、8千块啊，也就那样，也就那样。但是不管怎么样嘛，他的居留给拿到了啊，这是一个典型的一个案例啊。后来的话呢，就把自己身体干垮了，神经衰弱。对，所以后来的话，我们就建议他，我说你不行，你就稍微叫什么，叫叫张弛有度啊，就是紧张的时候、松弛的时候，我说你不行，你歇一段时间，调整调整自己，是吧？好好规划一下，好好规划一下。然后，我当时我就建议他，我说你不行，学学德语，是吧？跑到德国去，跑到德国你找工作特别好找。就我说，就像你这样子的这个非常非常勤奋的这种人，我说你去了德国，你就找中国商店就好了，你就和他们讲一句话的简历。他我曾经在塞尔维亚中国商店工作7乘14小时，一周工作7天，每天工作14个小时，不辞辛苦。但是德国人肯定不敢这么用你啊，对，那是绝对是违法的。这样来讲的话呢，我说你肯定能找到工作，那工资嘛，那至少是这儿的3倍总有了吧？啊，对，2000多欧元，在德国也算是低薪水了，是吧？打个工是吧？我说你像你这么勤奋，肯定没问题啊。然后也是到现在也是有段时间没联系了啊，我就和大家聊一聊这个小姑娘的这个自己创业的这个事情。那下面的话呢，我和这个叫做硕这个朋友啊，去聊一下这个叫兜底。所谓兜底的话呢，就是我也说过好多次了，因为这边的话呢，它有一个叫塞尔维亚，它有一个叫做共和国的这个叫做医保，叫什么医疗保障基金啊，就是当然了，你想加入这个医保的话。你想加入这个医保的话呢，你得需要有居留。你获得居留了之后，一家人加入这个医保，然后的话呢，一家人一个家庭，它是以一个家庭为单位啊。比如说你的孩子如果在18周岁以下，那就算你们这个一家子啊，一家子不过无论你有几个孩子，假如说你有7个孩子，对，那也是一个月交大概4200多迪纳尔，相当于人民币300块。啊，相当于人民币300块。这样来讲的话呢，就是说，你加入了这个共和国医疗保障基金之后，如果你小病小灾啊，人家有可能的话呢，就是你有个挂号费是吧？你药你得自己买。但是如果你一旦有什么病，你得需要住院治疗，全管，全都包了啊。就是也就是说，住院你一旦住进去了，住进去的那一刻，护工。吃饭，你在医院的吃饭，他都管了啊，他都管了。也就是说，即使你有个大病，你需要住院治疗，这点的话呢，它是也算是兜底吧。但是你平时的话呢，比如说牙疼，你拔个牙，对吧？是你总得要，反正我拔过牙，对，拔牙反正交了一个挂号费，1000迪纳尔，60块钱的一个挂号费，相当于人民币啊，然后就搞定了，对。另外的话呢，在你没有这个叫做没有上这种医保之前，我们在塞尔维亚总得买那个保险。保险的话呢，反正咱中国人买保险嘛，都是说叫最低的这种医疗保障啊。因为说老实话，我就是买了，我也没仔细看那条款，咱弄不清楚，咱没用过啊。所以说，但是你共和国的这个叫做医疗保障的这个东西的话呢，我觉得，对于至少来讲，对于这种叫做大病住院治疗的，你可以说可以做一个兜底啊，就是我们想象中的兜底。以我为例啊，就是你像我是这个叫在国内啊，我做过心脏的大手术。哎，这儿怎么老有个白的？这嗨，我在国内做过心脏大手术，就是开胸啊，开胸，然后
在国内好像这手术得花20多万啊，在北京阜外医院做。因为国内嘛，我是北京上的医保啊，北京上的医保，就这样我自己花了大概8万多块钱，就自己额外的付出了8万多块钱，也就是说20几万的手术费里面，住院啊、手术啊等等乱七八糟，一共28万，不，一共20多万，我自己花了8万多，啊，花了8万多，相当于。怎么讲呢？因为它国内的这种医保，北京的医保还是，我还是因为我北京户口嘛，也就是说算是报销的这个叫做最上限了啊，就是咱普通老百姓嘛，你工作上医保，他都有这报不了那报不了，为啥呢？因为药都是进口药，是吧？他用的这个叫做装备也都是进口装备，那好些全都是自费的。对，但是对于这个塞尔维亚这边来讲的话呢，反正只要你住了院，对，只要你住了院，它都是免费的啊。所以这点的话，我觉得，至少的话，我们不会因病而返贫。对，因为我亲身看了这个例子啊，就是说很多很多的我们中国的老百姓，尤其是在农村的啊。得了什么大病了，就不治了，就等着了，对，就等着哪天，就走的那天了，对，因为一来治也治不起，就是你自己所承担的东西太多了，对，你想啊，普通老百姓一年你挣不了几个钱，对，所以，我们这个叫。硕的这个兄弟，是吧？这个了解了吧？对，这就是这边的一个这个医疗的一个保障体系吧，啊，保障体系。我想在欧洲这些国家，有可能都大差不差啊。还有就是说我所了解的就是，法国的话呢，因为闺女在那儿念书啊，她有一年拔牙，她长了智齿了，拔牙。拔牙的话呢，他们那个他是学生嘛，买的那个就是医疗的这个保险，就拔牙他也都是免费的，免费的，对，就是看牙，也都是免费的，所以反正法国嘛，我觉得这点上估计也挺好的，对，它的这个保障体系也是比较全的啊。还有什么问题啊？啊，没什么问题，我就顺着自己的这个话题瞎聊，对，因为昨天我去做直播的时候，我是用的这个笔记本电脑，哎，我发现真的挺省事儿的，对，你就比如说，哎，哥几个想来塞尔维亚，对吧？我建议大家，你从国内多买一些电脑过来，对，因为这边的电脑特别贵，这边的电脑配置还低，而且还特别贵。你像，对，是的，是的，这样已经算兜底了，我觉得算兜底。至少来讲的话呢，你不会因为这种叫做所谓的这种大病而返贫去。当然，小病小灾的话呢，比如说也不是太紧急的病，对吧？然后的话呢，但有可能的话，我们这个药钱得要花，医生给你开了处方，然后你自己去药店去买去。对，就差不多是这个概念，所以我觉得也还行吧，也还行吧。虽然这儿的医院，咱看上他们这儿医院看上去都特别陈旧，破破烂烂的啊，破破烂烂的。但是这里面的这个叫做医生 doctor，他们的职业水准特别高。你比如说我接触过他们，就是体检啊，比如说我们。到了塞尔维亚，你有了自己的这个居留身份之后，我们为了方便啊，因为咱如果要是经常进出欧盟的话，或者在塞尔维亚本地开车，你最好把中国的驾照换成当地的驾照。当地的驾照的话呢，你得要经过体检。体检的话呢，那人家这个叫什么眼科啊、验血的啊，还有那个叫心理科啊，那医生非常的专业。就是一看吧，人家就是说绝对是
绝对是 Doctor，嘿嘿嘿，对，呃周哥一家四口，夫妻俩，未成年，打算明年暑假去塞黑阿这3个国家自驾1个月，大概准备多少钱？多少钱？这丰俭由人吧。你玩1个月，阿尔巴尼亚是很便宜的，但是阿尔巴尼亚的夏天，它是旅游旺季，就是整个的这个叫做欧洲叫北欧人吧，这不喜欢在那个阿尔巴尼亚亚得里亚海的那个海滩上晒太阳，因为这个阿尔巴尼亚那个沙子啊特别细，让你光着脚在上面走啊，就是很舒服，细的你已经无感了。这是我觉得我见过的最好的沙滩之一吧，之一吧，咱不能说是绝对的啊。那夏天反正在阿尔巴尼亚玩是比较贵的，我在阿尔巴尼亚待的时候是冬天，所以那儿海边很便宜，大概不到300欧吧，租一个2个 piece，就是一室一厅一个卫生间的一个房子是没问题的，自己做饭。但夏天嘛，它是旅游旺季，旺季的话会贵一些。但是我觉得有个2、3万吧，你玩1个月应该问题不大的。黑山呢，它是欧元区它加入欧元区了。阿尔巴尼亚和塞尔维亚都是本地的货币，但是在整个欧洲嘛，欧元绝对是硬通货，走到哪儿都能换这个你放心啊。这个美元也行吧，但是欧元绝对是硬通货，就是带些欧元的现金出来就完了，或者是刷卡，刷卡。你一般的这种叫什么餐厅，商场，它都是支持这个信用卡的。信用卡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带这个纯 Visa 或纯 Master 的卡，因为如果要是说我们双标卡，比如说我们中国人出来带那个银联和比如银联和 Visa 的这种卡，有时候不是特别好用，有时候你刷不过去，因为它还是这种刷磁条的那种联名卡，都是刷磁条的。但你要是说纯 Visa、纯 Master，它是芯片卡，就是叫飞接一贴滋儿就付了。反正像那个的话，我觉得是特别特别方便的啊。你像中国银行、招商银行，它都是在有这个发行纯粹的这个 Visa 卡或者万事达卡的。对这块的话呢，大家反正出来嘛，就是现金稍微少带一些，带个300-500欧元的现金就够了，其他时间你就刷卡呗。KK 师兄说，了解黑山吗？听说那里买房也是几万块就可以。我还真没去过，黑山没去过，但是黑山风景特别好。黑山呢比塞尔维亚好在哪儿呢？就是因为黑山是从2006年的时候从塞尔维亚独立出去了独立出去。黑山它是欧盟备选国，但它的排名比塞尔维亚靠前，因为塞尔维亚它有一个叫做很难解决掉的问题，就是塞尔维亚要入欧盟的话呢，冯大姐冯德莱说你必须承认科索沃，但是武契奇说我不承认，科索沃是我们塞尔维亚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对，所以说就杠在这儿了杠在这儿了，所以这个也是这个阻碍这个塞尔维亚进欧盟的最大的一个问题。但是黑山不存在，那黑山它就是叫叫 Montenegro，对，人家是一个叫做独立的一个国家，民族相对来说也比较单一，它没有这种叫做领土上的一些争议，而且他为了表诚意，提前早早的宣布自己进入了欧元区所以说我觉得，黑山嘛也是风景特别优美，因为它正好那有山有水特别美然后但我没去过我没去过，这个就是看过黑山的风景。黑山的房价要比塞尔维亚的房价要高一些，
因为那边的话呢，也有很多很多的这个欧洲人，就是跑到黑山去定居的，因为风景确实太美了，嘿嘿，而且气候也好。黑山和阿尔巴尼亚它是连着的，对，就是阿尔巴尼亚北部有个叫做斯库台 （Skota），叫 Skoda，对，它那个地方就是有个湖特别美啊，就是阿尔巴尼亚这也算是在阿尔巴尼亚玩的时候我们的一个叫做打卡的一个地点吧，对，所以怎么讲呢？就是黑山嘛，我觉得值得去一次啊，但是确实我没去过啊。对，我有申根签的时候，你拿申根签进去是免签的。如果没有申根签的话呢，我们得需要当地的邀请函啊，当地的比如旅行社给你开的邀请函，是吧？或者的话呢，你去那个黑山大使馆去签证去，或者你有申根签证，你是免签的，美签你也是免签的那个地方啊，反正挺美，但是我确实没去过啊。以前听说黑山是下一个要加入欧盟的，他们挨着海岸，对，是这样子。如果要是排队的话，因为这个黑山啊，还有这个萨尔维亚，还有这个波黑，还有阿尔巴尼亚，还有北马其顿，是吧？反正只剩下这几个小缩的国家了。黑山排第一啊。如果要是说，比如说大家，怎么讲呢？哎，黑山是我的一个追踪的一个这个，叫 stop，就是最终的一个站点，是吧？我就在那儿蹲守，静静的等待他入欧盟、入申根，我觉得也是一种可行的办法。但有个问题就是说，他即使入了申根，波黑要是没入的话呢，那他周围的这些国家也没有申根国家，它就是一个叫做孤体了、孤岛了，相当于啊，还不如希腊。希腊吧，前些年是一个孤岛，对，但是今年那个保加利亚、罗马尼亚他们也加入申根了，所以说希腊和保加利亚还有罗马尼亚他们就连成一片了，你就开车就可以畅通无阻的，你就可以不走这个 E75，就是欧洲高速啊，这个走这个巴尔干、北马其顿啊，还有这个塞尔维亚这条路了，因为你得要过关，你要它有海关，海关嘛，它有些时候旺季的时候，哎呀，排队排的特别长，好几个小时你过不了。对，所以说如果要是便利的情况下，还是走这个叫做申根国的，因为它没有边界嘛，它只有个小关卡，警察想看你就看你，不想看你直接让你过去了。所以说，黑山吧，我觉得也挺好的，对。但是他那儿买房的成本肯定比在塞尔维亚高，肯定比塞尔维亚高，对。所以这点的话呢，大家得需要留意一下啊，考虑一下。我主要是办居留的问题，门槛低就容易上车，是这样子的。塞尔维亚确实是合适的。塞尔维亚反正咋讲呢？因为我一直有这么一个观念啊，因为你既然咱出来嘛，出来的话呢，我觉得第一要素是什么？在我们还没有适应当地的环境之前，咱省下的钱就是赚来的，对对，当然你生活成本越低越好了，因为这边吧，你买房它首先的话呢，它是不限你的叫做买房的金额，对，反正目前还没限，至于什么时候限，有没有可能限制，咱不知道，但也许的话说不好，因为这个东西的话呢，也就是叫出台这个叫做出台一个法律是吧？然后是国会通过了，比如说国会通过了，比如议案国会通过了，它就成了法律了。所以说，我觉得现在吧，就是我感觉啊，塞尔维亚算是一个特别的一个洼地，阿尔巴尼亚也算，但阿尔巴尼亚吧，我在那儿待了90天啊，3个月，但那边吧，给我的感觉是风景真好，物价真便宜，但是你想买什么东西，是真买不到，真买不到。比如说，我举例子啊，比如说啊，哎，这个鼠标
啊，这个鼠标。这个鼠标的话呢，这是这个罗技的一个鼠标吧。在我们国内我不知道卖多少钱啊，反正在塞尔维亚这个鼠标得要卖到差不多15000迪纳尔，相当于1000多人民币一个鼠标，就这个鼠标啊。但是无论怎么着，你能买到，但是在阿尔巴尼亚你不一定能买到，你知道吗？有钱你不一定能买到啊。对，我呢，那怎么讲呢？比如说包括，比如说包括我们这个现在用的这个麦克风啊，这个麦克风是一个大疆的一个那个无线的一个麦克风，你在阿尔巴尼亚不一定能买到。对，我就举这个例子，包括我这个电脑，我这个电脑的话呢，在阿尔巴尼亚也不一定能买到。对，我现在在直播用的这个电脑，在塞尔维亚也买不到。我这个电脑在瑞士买的，就是那个买的联想的那个双屏的那个电脑，大概国内卖估计15000人民币吧，啊，然后瑞士那边卖的话是1500瑞士法郎，对啊，反正我觉得比国内买便宜。就是所以现在来讲呢，我都形成一个习惯，就是如果要是说需要买一些什么电脑设备啊，比如说苹果的这种设备啊，哎，你去瑞士买，瑞士便宜，嘿嘿，瑞士便宜。塞尔维亚这些东西贵的要死，在阿尔巴尼亚你有钱你也不一定能买得着。对，所以阿尔巴尼亚是那样的一个环境，但是风景绝对漂亮，有山有水有海，物价绝对便宜，基本上是塞尔维亚的最多2/3，最多是塞尔维亚2/3啊。哎，反正你就综合去考虑吧。当然还有一点，阿尔巴尼亚有一个维度完胜塞尔维亚，就是它的气候。对，因为它海边嘛。你看我在那个阿尔巴尼亚海边有个地方叫杜拉斯，就是离它的那个首都迪拉纳不远的地方，这个海边这也是个港口。冬天最冷的时候7度，零上7度，对，零上7度。塞尔维亚这边，反正这2年嘛，我在塞尔维亚过的最冷的时候都零下5、6度吧，啊，就是特别特别冷了，已经感觉，但屋里面不会感觉那么强烈，因为我们在生火。呃，Medicina 布达哈呀，这是个师兄啊。根阳师兄你好，我是华人，学佛教的，非常喜欢您这个交易的修行课，想跟您学习。请问接下来，更完整解析的课程，何时开始？是这样子的，就是我现在的话呢，是在交易的这个课程里面啊，我是反正自己列了个提纲，就是从业余到专业啊，我们其实在学这种华尔街的这些大佬们，他们是怎么个玩法？比如说我们做黄金交易啊，这个全世界在贵金属里面，它流动性是第一的啊。这块的话呢，是我争取9月15号以前，我把这个课程给它完善了，完善了以后的话呢，我会有下一个课程，下一个课程的话呢，主要是针对我们这个专门做这个叫做日内黄金短线的，就是通过这个叫做订单流，怎么去玩？因为如果我们要是去看那个 TradingView 里面的这种 K 线的话，包括我们的这个叫做 CVD 啊，就是这个CVD 的这种指标看的话呢，做日内黄金稍微有点欠缺，因为黄金的日内交易市场，其实是一个黑森林，对，也就是说庄家在布局，你得要看到庄家的这种布局，或者是 Big Money、Big Trader 他们的这种布局的话，咱那个 K 线的那点信息量是不够的，对，所以说到了9月15号以后吧，我会结合的那个我现在用的那个订单流的一个软件吧，叫 Bookmap 啊，Bookmap，其实大家可以搜一下，就是叫做翻译过来叫做
book 就是书 ，map 就是地图啊，书地图的.com 那个软件。然后我是订阅了他们的那个 Global Plus，就是最高订阅。然后买的数据呢是芝加哥 CME 的这个数据。然后这样来讲，我们就能看到挂单的这种信息了。哪个挂单厚，哪个挂单薄，这样来讲的话，我们就可以通过这方面啊，9月15号以后啊，我会分享如何识破他们的假动作。对，也就是说 Big Money Big Trader 的真正的意图。然后每天的话呢，我们如何去发现3块钱到5块钱的交易机会？就比如说黄金，它向上涨3、5块钱，因为它一个波段大概是10几块钱，就是庄家的玩法基本上都是这个样子，10几块钱它得要停一停，是吧？震荡啊，然后是换手啊，等等等等。然后的话呢，它再搞一波，也就是说，当然我们从头吃到尾这个东西是非常难啊，没必要，我们就吃中间的肚子。是那识破他们的假动作了之后，其实每天吧，我觉得有个3、5块的波动，不是太难，对，不是太难。那接下来就是看你的这个叫做下单的一个 lots， 就是手速了啊。比如说你想把这个叫做每笔的损失啊，咱控制在假设200块，200美元啊。然后的话呢，我觉得你做个1比1.5、1比2左右的一个收益，问题不大啊，问题不大。如果要是说咱那个识破了人家的这些假动作之类的，因为啥？因为大家做交易的知道啊，关注我的知道，我就做一个品种，就做黄金，就做一个品种，有个什么好处呢？就是你会了解。因为交易背后它不是 K 线，你哥几个记住，不是 K 线，而是交易背后的人，是他们的操盘团队，比如说亚洲有亚洲的玩法，欧洲有欧洲的玩法，欧美交叉时段有欧美交叉时段的玩法，美国有美国的这个单独的玩法，它都不一样。如果你要是说什么都面面俱到，我玩这个叫做黄金，我又玩原油，我又玩美股，我又玩这个，我又玩那个。你记住，你是一个人，你有几个脑袋？对，所以与其那么去四处分布啊，四处分散我们的精力，你不如叫专盯一个品种。对，只要它流动性够，只要流动性足够，是吧？你像我们100万美元以内的资产，我觉得玩一个品种足够了，对，足够了，对啊，尤其是我们做日内的，你玩好了就是。我主要是每天吧，这个精力有限，每天我现在就做3小时，时间长了不行，太费脑力，所以每天我徒步，我就是需要去外面，一定要换脑子，不换脑子不行，僵住了，就是这叫什么？咱的那个 GPU 对不够，它会烧脑，对，所以这就是那个。做交易吧，就是单纯分享啊，咱们也不是讲课，因为我也不卖课，就是单纯就是把自己经历过来的这些坑啊，给它总结一下啊，给它写成 PPT，然后对着 PPT，然后和大家胡喷一顿，对吧？但愿能够把大家的这个叫模拟宝珠引出来，对，因为怎么讲呢？因为我觉得在世间嘛。六祖说过啊，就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其实我们就是在体验这个世间的这个觉，对，来去照见我们自己的本性，是吧？不贪，不嗔，不痴，对。星际觉航说，您的那个微信号搜索后提示没有，也不知道是什么呀。我微信号。平时我不用啊，我都不怎么用，我也没有和大家公布过我的微信号，我的微信活跃的好友几个啊？不会超过5个，对，不会超过5，所以我微信其实平时我也不看，因为我微信我是在这个手机里面，
这个手机里面装的都是国内的 APP，平时我都给它撂在家里面，2、3天看一次。对，因为平时微信我不用啊，所以我也没有公布我自己的微信号，我也不知道你在哪儿收到的啊。有事儿嘛就给我写信啊，写信啊，然后这个邮箱昨天我也说了，今儿我也再说一下，海纳百川的百川2009@gmail.com 就写信就完了，因为我的这个谷歌的那个手机，它那个你写信啊，就像给我发短信一样，那一下我就能收到，对，很方便啊，很方便。但就是敏感的信息啊，要给我写信的话呢，你们不要用国内的邮箱，就是最好你也是用这个叫做，比如说微软的邮箱啊，雅虎的邮箱啊，谷歌的邮箱啊，你不要用国内的邮箱，因为前段时间有个老人家给我写信用 QQ 邮箱，然后说这个不满意，那个不满意，给我写信，我又和他讲，我说你自己拿着退休金呢，你这个悠着点儿。对对对，即使不满意，你也不能拿。你既然能看到我的视频了，你就注册一个 Gmail，也不难啊，对不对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有这样的常识，因为微信的手机里，我发现一个现象啊，有些时候我网络特别卡，我只要把这个叫做我国内的那个手机打到飞行模式，一下就特别畅快了，因为微信。哪儿说哪儿了，哈哈，他悄悄的有可能在上传我们的一些东西啊，我也不知道他在传什么，弄不清楚。反正平时我也不用，包括我们的这个电脑，电脑的话呢，我都不用这个，我都不装微信的那个 APP，对你搞不清楚他在干什么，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怎么讲呢，就是既然能看到我的视频啊，就是我觉得我们这种通讯啊，通讯方式啊，咱也来一个去中国化啊，我觉得相对来说对你也好，对我来讲，我觉得都有好处。对，为啥？因为这么一聊吧，比如说你和我聊黄金，对吧？聊黄金的话呢，我不知道大家听说没有听说啊？有几个这个朋友啊，也不是我也不认识人家，在马来西亚、新加坡乱七八糟的地方，他们炒币是吧？做比特币啊，做什么乱七八糟，回了国内不就是把那个600万美元就扣掉了吗？对你像我们这些做黄金的，嗯、我不知道合法不合法啊，在国内但是国内吧，这些比如说这些这个 broker，它其实都已经不对我们中国大陆的居民开放了。对，其实这也是有可能是迫于中国政府的压力啊，或者是迫于一些其他的一些压力，这个东西它是一个不争的事实啊。因为我看有的朋友也问过我，他说：“哎，你能不能抽空聊聊这个 broker 啊，就是交易商啊？”但是我也没抽出空来聊，因为我所知道的这些 broker，他都不面对中国大陆开户了啊。但盈透我不知道现在还面对不面对中国大陆啊。但是来讲的话，你像那个我用的瑞讯、IG，这两个 broker 它是不面对中国大陆用户开户的。但是其他的我也不清楚，咱没用过啊，咱没用过，所以弄不清楚啊。所以反正大家悠着点儿吧，悠着点儿吧，因为这个东西，我们国内嘛，它是禁止你这个叫做外汇啊，你的外汇额度禁止你用来投资的。对，比如说你用来私人旅行可以，是吧？私人消费行，但是你用来炒币是吧？或者是用来投资，比如说我们做美股的啊，是吧？做这个叫做期货的啊，对，那是不行的，那算投资。也就是说，在我们中国，你在法律的层面上，你是有原罪的，对，你是有原罪的。所以这块的话呢，反正大家就是
心知肚明嘛，去权衡自己的一个风险啊，权衡自己的风险。都不合法，灰色地带，黄金只有上海交易所那个合法。对，对，所以，反正这个东西啊，我当时为什么会离开中国呢？其实我还真不是因为是愤青的缘故离开中国的，是因为我做完手术之后，做完心脏手术之后，我对我自己的一个这个职业规划啊，职业规划，因为我当时在福建，我写了一本书啊，《心经》，你为什么读不懂啊？就是一本书，大概十几万字吧，啊，就是我对佛法的一些感悟啊，我写了一本书，呃，我就是叫自己给自己一个交代吧，就是阶段性的一个，相当于是一个毕业论文，或者是一个叫做年级的一个毕业考试啊，我就相当于给自己一个交代。然后我呢，就是想留个念呗，是吧？我想花个10万块以内人民币以内，我我给我自己也出版一本，对吧？比如说咱找个印刷厂印去，是吧？然后申请个版号，几万块申请个版号，找个印刷厂去印个500本，对吧？亲朋好友送呗，是吧？哎，你看，跟边也是个作家了，但是我当时我问了不下10个出版社，都被拒绝了。他说你这个不可能，是吧？涉及到宗教类的，根本不让你出版。哎呦，我说不让出版，那我就在网上逼逼呗，喜马拉雅，什么，哎呀，还有什么平台？反正国内的一些平台，我现在就记住一个喜马拉雅，还有B 站、哔哩哔哩啊，还有反所有的啊，就是什么百度的呀，什么那个头条的呀，他们那个系列的，我都全网发布，全部不让叫什么不让上架，全部给你毙掉了。我就问人家，没有人理我，只有 B 站理我，只有 B 站的理我。B 站的话呢，后来是他们打电话给我了，我一直打字，打字是有痕迹的。B 站的工作人员打电话直接给我，他说你不用申诉了，没戏，对，没戏。他说我们这里面有那个规定，凡是涉及到宗教类的都没戏，都不让发表啊，所以你也别费那力气了。所以说我对 B 站印象特别特别好，即使哪怕我这个出了国了，我前些年嘛，我都是 B 站的大会员，支持 B 站啊。但后来的话呢，实在大会员啥也干不了，也就是你能听一个音乐，它号称是叫什么无损的，但是和不是无损的也听不出来，对，也听不出来，因为它本身它也压缩了。因为我这个人嘛，听音乐，哎，用的，比如说我们用大喇叭，也听。所以说，当时的话呢，我是想，哎呀，不行，我总得找个地方逼逼啊。于是的话呢，当时我就翻墙，是吧？我在油管上逼逼呗。但是后来吧，一想也不行，因为在我们中国，你要是做一个 UP 主，对吧？你翻墙，你去做油管的 UP 主，那多了去了啊。我们这中国也有一堆的大 V，只要你不涉及到政治也无所谓。但是，但是这个东西啊，人家治理不治理你是人家的事儿，是吧？因为你从法律的层面上来讲，你是有原罪的，对吧？所以说我也是考虑长久吧，就我也不愿意离开中国，因为中国咱中国人血液里面都流淌的这个叫做华夏的这种血液啊。第二，咱中国从地理环境上来讲，叫什么丰富多姿啊，不能说地大景博，景色的景啊，什么景色都有。我在中国的时候，我最喜欢的就是自驾啊，就全国自驾。当时我有一辆那个 Land Cruiser，嘿嘿，陆地巡洋舰，那就是满世界跑呗，反正那种车去哪儿都不成什么问题，没路的地方它都能走。所以中国我基本上转遍了，是好风景，是吧？好景色，咱都
咱都走得特别好。所以我也没办法，我不行就离开中国呗。因为当时离开的时候，正好把女儿的留学问题也搞定了，对，她也去了法国。我说既然去法国，我也走呗，对，所以是这么离开的。其实没有愤青啊，只不过是考虑了自己的这个叫做余生，你喜欢干什么，对吧？比如说我就喜欢这个人就喜欢逼逼，是吧？比如说哎自己领悟到一些佛法的一些精要，我就想迫不及待的去分享给大家。因为啥？因为这个东西啊，对于我们的生活和工作，你把它用在生活和工作上面，真的能够对我们有很大很大的改善。因为佛法不是你上1毛钱的香，对你许100万的愿，不，它不是做买卖，它是让我们去重塑自己的人，重塑自己的性格。你的性格变了，你的习气变了，你的命自然就变了。是吧？至于说钱财啊这些东西，它仅仅是我们过程中的一个叫做副产品啊，所以说，我就想把这些东西去分享给大家，但是在国内没戏，国内没戏啊。周哥，我不是周哥啊，叫我根源哥就行了，我姓刘。嘿嘿，赛国的职场良性公平竞争吗？赛的社会透明度高吗？普通家庭焦虑吗？幸福度高吗？一二三四几个问题啊，我挨个回答。赛国的职场良性公平竞争，是不是良性竞争啊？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参与赛国的这个职场因为你参与赛国的职场，比如说我们有兄弟啊送外卖去了送外卖去了。送外卖还算公平吧，我觉得这个层面上，至于说，干太高端的这些事情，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就比如说人家这个浙江老乡，人家干中国商店，人家干一家起一家，干一家起一家，是因为人家的老乡们20多年前就来到塞尔维亚了，老乡套老乡，人家都是压货就行了，只要你找个店，是吧？那老乡们这货就全都扑过来了，不用你花钱。但你要是一个新人，你来到这里，你开个中国商店，你去上货的话，那有可能你是实打实的，你花钱你都要进货了，对对。但这个东西呢，你说是公平呢，还是不公平呢？因为人家的话呢，十里八乡，是吧？打6竿子就能打到亲戚那儿去了，你呢，咱打80竿子也打不到人家那儿去，估计得上溯到5代10国了，是吧？五胡乱华的时候，对吧？我们的祖宗们，是吧？哎，咱700-800年是一家，跑到了那个，我们有一支跑到了温州，是吧？我有族谱，算一算，咱有可能是老乡。你信吗？还是人家信？所以这个东西咋讲呢？你自己考虑吧社会透明度高吗？高与不高和你有啥关系啊？你关心下一期的总统是不是577，还是其他的677、877？其实这和我们叫做居民、临时居民是吧？没啥关系，因为你没有选举权。也就是说，我们最多关注的是什么？这个社会上乱不乱，对吧？对华人好不好，是吧？对华人友好不友好？小镇上基本都友好。贝尔格莱德的某些地方不一定，为啥？贝尔格莱德到处都是中国人。我送我闺女住的那个店，他是那个本地人自己盖的一个小2楼，对，然后单独列出来作为一个民宿，对吧？你看到中国人，说哎呀，表面上对中国人很友好，是吧？你看我们这儿到处都是，为啥？因为我付他钱啊，很简单啊，是吧？因为他那民宿一晚上并不便宜啊，我付他钱啊。然后哎，正说着呢，哎，就是过来个中国人开车在那儿等人呢，又过来个中国人，他说那老板告诉我，你看 everywhere 都是中国人，都是你们中国人，是吧？到了室内，他也有个大电视，给我调到了中央4台，好久没看了，真的乡音啊，一听，哎呦，赶紧关掉，什么玩意儿？
还在拉仇恨，一说也是，日本人怎么着怎么着，杀了我们多少人，哎呀，什么玩意儿啊！我赶紧关掉，赶紧关掉。这人不能永远生活在仇恨当中，对，是，所以这个东西啊，我觉得咋讲呢，就是，呃，咱不要去有这种宏大叙事啊，好像。怎么着怎么着？其实你来到这里，你也就是人家这里居民的一份子。你所关注的就是说这个社会动荡不动荡啊，是吧？对外国人友好不友好啊？环境怎么样啊？等等等等，也就是这样。所以太大的不要去关注，累，嘿嘿，和咱没关系啊。普通家庭焦虑嘛，就是人家本地的老百姓不焦虑，不焦虑，人家快乐的很，嘿嘿，不焦虑。这儿那像那个吉普赛人，人家生一堆孩子，政府给他们每个月一堆补贴，人家也是有吃有喝的，对，人家不焦虑，真的不焦虑。你看我们隔壁他们家有100多只羊，对，然后的话呢，天天人家放羊去，人家焦虑不焦虑，是吧？隔壁的隔壁，人家是这个叫做开那个大巴司机的。老头老太太，对啊，和我可亲热了，对对，人家也不焦虑，对，所以普通家庭，呃，没有焦虑的，没有让他们能够产生焦虑的事情，因为他们是属于这个全民医保嘛，啊，或者全民健保。我以前给大家举过例子，就是我们那个兄弟的那个邻居，一老头儿估计得需要去做肾的这种透析，每隔半个月。是吧？人家就有救护车就过来拉他走了，是吧？住个几天，就回来了，透析完就回来了，对吧？人家焦虑什么呀？对吧？你在我们中国，你要是需要做透析的话，是吧？你得焦虑死，你这钱你得花死，对。但这儿的话呢，人家只要你进了医院，我说的只要你进了医院，这不用你花钱，所以他们不焦虑，你知道吗？对，所以人嘛，在不焦虑的这种环境下，人就会变得很佛系，是吧？你比如说，人家这儿对猫猫狗狗的态度，是吧？你没有，比如在大街上你见到这个流浪狗，这没有饿死的流浪狗，知道吗？这专门有人每天抓一把狗粮就放在那个流浪狗经常出没的地方了。因为才来的时候，我和我们那兄弟讲。喂，我说我院子里整条狗呗，牵一条回去我喂它。那兄弟说，指着那个旁边那个狗盆儿，说看用你给人家吃吗？人家活得挺好的。对，哎，累了，嫌太阳晒，在树荫底下那四仰八叉那一躺，根本没有防范，对人没有防范。在中国的流浪狗，他们敢吗？你就，所以说为什么会这样呢？人家不吃狗肉，不吃狗肉的前提是什么？人家觉得狗是人类的朋友啊，而且的话呢，人他没有那么多的力气。呃，哎哎，还没说完呢，刷上去了。稍等啊，我看看大家留言啊。刚才幸福度高嘛，幸福这是一个比较比较个人化的一个这个一个判断吧。我觉得我自己感觉啊，我自己感觉有可能挺高的吧，对，有可能挺高的吧。但是你就是看他们每天都笑呵呵的，比如说在我们这里，你认识不认识，大家都敲，都打招呼，你知道吧？你就是这种，反正没有那么多的戾气啊，就是比较平和吧，就是过日子啊，过日子。请问，如何克服身体的触痛？这是实实在在的痛。那面对时
如何不嗔不怨呢？首先的话呢，你是这个样子的，因为这是我觉得啊，就是首先我们得要去建立起正确的佛之见。对，佛之见，对，所谓佛之见的话呢，就像在《金刚经》里面佛陀所描述的那样，叫什么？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也就是说，换句大白话啊，这个世界本来就是个假的，你把它当真了，所以你就会感觉到处处的痛苦，对吧？如果你要是说觉得，哎，这仅仅是我的一种体验，好也好，坏也好，好与坏，它是一个相对的，它是我们个人的一个叫做分别，对吧？老天爷是吧？老天爷这个有分别吗？他没分别，是吧？打雷下雨，是吧？他也会让一只小蟑螂活下去，也会让一只小老鼠活下去，因为在他眼里他没有分别，对。所以说的话呢，我觉得这种，我们一定得要去建立起这种叫做佛之见，你才会有这种感觉，叫知幻离幻。是你像前段时间有人评论是吧？我不是说那匈牙利被拒签了吗？然后这个那个的哈，然后有人评论他说：“哎，你这个人就酸，是吧？为啥你吃不到葡萄嫌葡萄酸？”哎，我也不知道怎么讲啊，因为大家的认知不一样吧，啊，不一样，就是因为我只感觉这是我的一种体验而已。对，我能感觉到的就是说，哎，老天爷告诉我，孩子长大了，不用你那么操心，所以你被拒签，被拒签，被拒签呗，又能怎样？对，所以谈不上酸与不酸的问题，所以我也不好回复。还有人说，哎，在什么喝咖啡啊，你就是为了显摆，因为我也不知道啊，你喝杯咖啡怎么就显摆了啊？然后有人说，哎，这咖啡价格比米兰的还贵，因为意大利也不是所有的人都富啊。二，塞尔维亚，我那天喝咖啡的那个地方是塞尔维亚的共和国广场，相当于我们在天安门广场，天安门广场那儿开个咖啡店，里面的咖啡多少钱，对吧？你米兰，你这个小胡同里的咖啡，你的价钱和那个咖啡的价钱比，那也是没有可比性的嘛，对吧？所以我觉得，而且一杯咖啡，你贵又能贵到哪儿去？对，便宜又能便宜到哪儿去？对吧？无所谓，因为你像我们这些，因为职业不一样，你像我们这些做金融的人，比如说我们做黄金交易的人，是吧？我们群里面有兄弟们做黄金交易，是吧？有做外汇交易，你会在意5欧元、5美元、10美元吗？你在交易里面，你不会，你做着做着你就心就大了，对吧？是吧？所以其实这个价格对我来讲，实话实说，我去瑞士我都没有这种，我都没有特别的这种价格的这种感觉。他们老说瑞士贵，瑞士贵，但是那仅仅就是一个数字而已，对吧？比如说，哎，35块钱，我就觉得35块钱只是一个数字而已。为啥？其实当我们做交易的，尤其是做美股啊、外汇啊、黄金啊这些交易的，其实我们早就把那些数字，我觉得啊，你做时间长了，早就不敏感了，对吧？嗯，继续瞎聊啊。请问啊，这个不说了啊。游戏，您心脏都做大手术了，表示您身体也受，您是怎么过来的呢？这样吧，我呢，我呢是时不时我会心绞痛，在这种环境下，就我一个人心绞痛，换句话说，我随时会死去。对，你痛过2次，比如说我做心脏手术的时候，我这个以前我不知道和大家描述过没有，我是看着自己做完心脏手术的，我魂儿都出来了。我在无影灯下，我看着他们给我做。当我醒来的时候，4天已经过去了。对，我躺在 ICU 里面4天就过去了。所以说那个时候怎么讲呢？叫生意上的这种得失啊，还有这个叫做所谓人情世故，所谓世态炎凉。那个时候咱经历过生死，
很多时候人都放下了，是，就放手了。所以，我这么坚决的离开了中国，是吧？自己给自己一份礼物，就是孤独。这种孤独的话呢，我认为是最好的礼物。什么叫最好呢？当我们一个人孤独的时候，你会产生负反馈。所谓的负反馈，就是比如说，念圣经的人叫忏悔，是吧？我们佛教徒你也要有忏悔，忏悔就是负反馈，负反馈就是我们忏悔我们所做的事情哪些不对，是吧？你像这个叫做儒家，是吧？曾子曰：吾日三省吾身，从三个方面反省自己。为人谋而不忠乎？与人交而不信乎？传不习乎？是吧？从这几个方面，你得不断的反省自己。只有了反省自己，叫知耻而后勇，是吧？耻就是错误啊，它不是说羞耻而耻是错误，这就建立起来这个负反馈。通过什么样的环境呢？在这种人才叫人声鼎沸的环境里面，充满了戾气的环境里面，你是不好建立的。你只有抱怨这个不公，是吧？是吧？所以说，当安静下来的时候，这个负反馈建立起来的时候，我觉得这就是老天给我们最大的恩赐啊。对，所以，我觉得，当你有一种心态，假如我明天就死去了这种心态，你还有什么放不下的呢？是吧？咱放不下的顶多是，哎呀，我多想陪闺女，多么想给她再趟条路出来，是吧？为啥？因为那有可能是我们在人世间仅剩下的几个的牵挂了，或者叫做挂碍，对，也就是如此了。积蓄少，积蓄比较少，能过下去，看你多少了啊？看你多少了。因为在塞尔维亚，我觉得啊，你有个50-60万人民币，是吧？你来这儿就问题不大。对，师兄，你住在塞尔维亚小镇，具体叫什么名字？回头告诉你。写信吧，咱别在这儿瞎逼逼啊。除了能拿居留之外，相比较而言，根源哥会不会更喜欢泰国一些？泰国，我挺喜欢的呀，泰国挺喜欢的。但是有一点啊，就是咱们亚洲是亚洲人啊，因为泰国嘛，它多多少少其实和我们炎黄的这个血缘，它是一个近亲的关系。其实的话呢，都是怎么讲呢？因为他们是 kingdom，是王国。所谓王国的话呢，就是说无国无民，无土无民。你像我们这个叫做外来之人，只要那个国王还在啊，你基本上规划的这条路是断掉的，对，断掉的。也就是说，我很喜欢泰国，是吧？咱们也很佛系啊。但是来讲的话呢，终究是有很多很多原因让我们待不下去的，就是不能长久，你不能把它作为一个叫做你可以待到死的地方，没那感觉。我想，对，所以说我们在泰国的这些兄弟们，有的也很焦虑，对，有的泰国的小兄弟到塞尔维亚，这不是也是做一个备份嘛，也是买个房整个居留，反正房子没撂在这儿是吧？时不时过来转一转啊，玩一玩，是做个备份嘛。但是我觉得，如果要是说只有一条路，你就是把泰国作为一个唯一的一个选项的话，我觉得你会有焦虑的，对，因为它是 kingdom，对。哥建一个飞机群吧，no，不建，没时间。礼拜天这个今儿也没啥安排，就和大家闲扯一下。你想啊，平时我真的挺忙的，挺忙的，又做盘，是吧？然后的话呢，还要读书，还要学法语，时间挺多的。这时间分不过来，没有时间去维护群。也没必要啊，也没必要，因为建群你干啥呀？对，聊什么呀？欧洲吃素方便吗？方便也不方便啊，因为这边嘛，这边人吃肉更便宜，
吃素嘛，就是春天，哎呀，野菜很多，嘿嘿，我觉得挺好的，而且有些田自己咱种点儿呗，对，也行吧，也算方便啊，也算方便啊。怎么说比越南贵？那肯定的，肯定的，欧洲的物价肯定比越南贵，因为越南算了不说了，因为我在越南待过啊，再说就涉黄了，哈哈，心大了，贵还是心小了点儿。根源师兄给您的邮箱写了一封确认信，您收到吗？哪封啊？你稍等啊，什么时候写的？充电，这是我那个谷歌的啊。哦哦哦，稍等啊，我没看呢。对对，是我的邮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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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师兄，你以后说不定成为索罗斯第二。呃，扯淡了啊，KK，你又不是不了解我，扯淡了啊。不能这么讲，因为咱们啊，其实怎么讲呢？做交易其实就是，我以前我们做那个叫做交易直播的时候，交易聊天的时候，我也经常和你讲过。其实是做交易仅仅是手段，是能够造见我们内心的贪嗔痴。我们是本着修行，以交易作为一种手段，是吧？去的，或者说是照见本心。我们的生活本身其实也是一种手段，读佛经、打坐，是吧？禅定，那仅仅就是我们的手段而已，它不是一个最终的目标。对，至于说结果怎么样？爱咋样咋样，不必要太挂碍，没准玩着玩着还爆了仓呢。是啊，爆了仓了也有可能啊，有可能。我觉得去没问题，问题是在那里能否找到自己可持续的生活方式或者方法，是这样子的。所以说来之前嘛，一定得要想好，对，来之前一定要想好。就比如说你把自己定位成网络工作者，那你来之前你就要做好充分的准备，是吧？你这个叫做部署你自己的收益矩阵，对，收益矩阵。因为我最近嘛，我和我们的另外一个哥们儿还那天走路的时候还说呢，哎呀，我说下一步还得要布置一下自己的一个收益矩阵，对，就被动收益的矩阵。你像我们这个叫做黄金交易，那仅仅就是搬砖，对，因为也有好多朋友有几个吧，老劝我做那个量化交易啊，我就和他讲，我说咱个人的能力做量化纯粹胡扯，原话不是什么，比较委婉啊，你就是你想把这个交易做成被动收益，那不可能的，以个人的能力我们不可能的，你模型就找不到，明白吗？所以说的话呢，不要那么把自己玩死，没必要啊，没必要啊。赛国人民信奉基督嘛，他们是这个样子的，他们东正教啊，东正教，反正都是唯一的主就是耶和华啊，这个是没问题的啊。东正教就是有点类似于我们佛教里面的各种各样的流派吧，有的是禅宗是吧？有的是这个净土宗，有的是这个叫做哪个宗呢？你无论什么样的方法，都是要照见本性。这边也是，这边的话呢，就是说也是叫东正教，你不管是用什么样子的这种方式吧，唯一的主就是耶和华，对，所以类似吧，啊，反正他们这里他是有这种叫做信仰的啊，它不是基督教，叫东正教啊，算是这个叫做学习圣经啊，通过圣经来修行的一个流派啊。刚才
泉州，对的，就是过去容易，但是找到持续的生活很难。不是看你是怎么找法了。因为我刚开始我去这个直播的时候，我不是也是和大家讲的那个小姑娘的故事。当然还有别的故事啊，你比如说有从这个东北啊，东北那边也不算东北吧，是内蒙古的那个东北那一块儿啊，因为他说话口音也是东北人，他过来，他在国内还有那个糖尿病，哎，天天往那个肚皮上扎针的，扎胰岛素的那个老弟吧，他比我小哈，但看上去比我老，但一打听，人家都挺年轻的，对。然后他就说，他就在这儿找了一份工作，比如说他也是在那个附近的那个村镇上买的房子，也便宜，1-2万欧元买了一套院子，是吧？然后老婆孩儿也过来了，然后他自己呢没事干，他就去那个附近的那个镇上去找工作。你还别说，就找了一份工作，他语言他也不通，对他也不会说赛语，他就是拿谷歌翻译啊，他还不是翻译器，谷歌翻译就那手机。找了一份什么工作呢？他在修理厂找了一份工作，是吧？比如说换个机油啊，去给人家去这个轮胎定个位啊，乱七八糟的这些活他以前会干，他在国内干过，所以说他就在人家修理厂找了一份工作。上次聊起来了，聊说是在那儿待了有1-2年，是吧？现在嚣张呢，胰岛素也不打了，然后每天吃那个叫什么药来着，降糖药啊，现在想起来吃一口，想不起来也不吃了。空腹血糖基本上是在7左右了，大清早的空腹血糖啊，就基本上好了，说是。所以他就体验，他说哎呀，估计这儿的这个和吃的有问题，你找不出其他原因来了，或者是这种情绪上不焦虑了，对吧？哎，反正总而言之，我觉得只要你肯找，肯定能找到，肯定能找到。对，因为像我们的话呢，是已经有了这个叫做既定的这个叫做盈利路线了，或者叫做收益的这种方法了，所以我们也没必要去和人家当地的去参与啊，参与人家的这个叫做劳动力市场啊，因为你参与也没办法。对于我个人来讲，我能干得了啥呀？嗯，冰儿哥，黄金交易听起来很复杂，对对，也不复杂吧，复杂也不复杂，但是来讲的话呢，咱要是想在这个上面盈利啊，很难。其实和我们这个叫做，反正我就越来越觉得它就是一种修行。如果我们要是说内心你还想贪，是吧？然后的话呢，当然这种硬功夫呢，就是硬功夫啊，就是这种叫做你得要去读懂 K 线背后的人，对，你要读懂他们的人性，对。但这样来讲的话呢，就是对于这些老手，把握不了心性的话，爆仓也是有可能发生的，对。所以说，我在这里建议大家，金融风险这绝对是一个高风险的一个职业。如果你有其他选项，不要选择这个，对，不要选择这个，肺腑之言。我没有其他选项，我也没办法，对，我总得给自己，去找一个对境修行的道场，哎，道场。羡慕你们有钱人，想去哪里定居，去哪里定居。我不是有钱人啊，我不是有钱人。我说老实话，我都破产了，个人破产了。以前吧，在国内也谈不上有钱人嘛，但是还有几个，但是做买卖这个全搭进去了，对，搭进去几千万，所以说这个东西好汉咱就不提当年勇了，没意思。现在嘛，就是一个叫什么老头儿，就喜欢瞎逼逼的一个老头儿，对。但是来讲的话，我觉得，选择了另外的一种生活方式吧。因为大家去看我的这种直播，你看我这个麦克风放在这儿，我不说话，大家能听到我的心跳声，
能吧？听到心跳声，就是我的那个瓣膜都是金属的，对，就是叫有一天活一天，活一天是一天，不要太挂碍，随时死掉。嗯，国内医疗还算好吧？我爸以前心梗做了搭桥，快10年了也没出什么问题，用的材料也应该不是进口的。他是新农社医保住院什么乱七八糟的，对对对，这块因人而异啊，因人而异啊。因为这个叫做不好评述啊，因为我是属于开胸啊，搭桥的话呢，搭桥也得要开胸，应该是，就每天的话你得吃药，我估计搭桥你得吃华法林，我就每天吃华法林。对，你看这儿，按照这个星期几星期几这格子上给它放药，但我现在每天会加吃一种药，这个叫这个推荐啊，深海鱼油。地中海的深海鱼油很便宜，大概合人民币20多块钱40粒。这我天天吃啊，真的挺好的，因为环境和食品很关键。对对，环境和食品很关键，因为我们中国有些地方嘛，它比如说过度开采，它地下水污染、土壤污染，是吧？你像那个天水啊，不是天水吗？啊，它不是有了那个是叫重金属的污染吧，对吧？大家得一些怪病啊什么的，反正怎么讲呢，不好说啊。塞尔维亚大病1分钱不用你花，住了院，对，你得排队住了院啊。刚提到佛法学习交易那过程中，我看到下单的恐惧，对卖飞的懊悔和贪念，然后呢，之后呢要如何用佛法来对症？就是观就好了。你问题是你知道什么叫观吗？观自在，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时刻刻照见五蕴皆空。我们要作为一个旁观者，对，其实也就是说，你得跳出你的执着，你得要时时刻刻得要明白，不是说我们在那儿盘腿打坐就是修佛，是吧？然后是炒菜做饭，那就不是修佛，不是这个样子的。也就是说，我们得不停的练习自己。对，练习的过程就是我们习气的过程。什么叫习气呢？习气就是我们的觉受，从觉受开始，因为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是吧？你接触到的这些六尘，它会产生那个叫做觉，是吧？就是叫五蕴里面的色受想行识里面的那个受，对，在这个受的层面上，它就开始要分叉了，对，普通人的话呢，你有了觉受了，哇，止损了，快到我的止损线了，我痛苦的不得了，对吧？因为我痛苦，我恐惧，我想晚死一会儿，于是我就不停的去拉大我的止损，往下拉，是吧？然后呢，他就不停的往下走，最后你实在要崩溃了，是吧？你还要往下拉，好多人都是这么爆仓的。对，你关呢怎么关呢？假的，你给它形成一种叫做模式化习气，是吧？比如说我这单我就损失200，止损线往那一拉，吃了呗，是吧？无所谓。对，所以这你才能做到旁观，也就是通过你自己习气的改造，对你慢慢的你就皮糙肉厚了。对，就是你不受自己的这个叫做你自己的习气，你去想转。金刚经我就说过，以前我和大家聊过金刚经啊，有兴趣的朋友去看我那视频，一个系列啊。金刚经你总结起来就3个字，叫
不想转，不想转是在哪个程度上呢？就是六祖所说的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那个觉是什么？觉是觉受，是我们的那个受啊，觉受。到了觉受之后，你看，哎，不管他，随他去，不管他，随他去。六字真言啊，不管他，随他去。然后，如果你要是说随着这种觉受，你有了你自己的想法了，有了想法，有了你自己的行为了，这就是你的习气，这就是你的习气。而这个习气的话呢，我们就是在追逐的我们的妄想，妄想执着，那你肯定你见不到你自己的本性啊，是吧？所以说你退而求次要学会观。什么叫观呢？观就是旁观，是吧？旁观，我们来到这个世间，我们这个肉身仅仅是我们的一个叫做智能机器人，智能机器人。你一天到晚围绕着你的智能的机器人，要让它吃好穿好，乱七八糟的，是吧？然后的话呢，你把智能机器人当成你自己了，这就是我执，嘿嘿，跳出来，它仅仅是一个工具而已。对，不要太在意，是吧？所以，这个东西慢慢修行嘛，就是我们改造了自己的习气，叫好运自然来。你要是不改造你的习气，咱永远跳脱不了这种叫做轮回啊。所以说，我现在叫边走边聊，聊的是什么？聊的是叫世间觉。对，聊的是世间觉。就比如说匈牙利给我拒签了，我恼了吗？我怒了吗？我开心了吗？是吧？反正总而言之，我什么时候都哈哈哈哈乐呵呵的。对，世间觉，你就是观它就好了。对，观它就好了。喜与悲仅仅是我们的一个叫做所谓的这个叫做情绪上，你动了情了，哎，你就开始有想了。对，你比如尤其是我们在打坐的时候，你去感受，你去感受去，安静下来，你去感受去，你能感受得到的，逐渐你就能感受到。你感受到了，你就明白了这个观。你明白了这个观之后，我们再想想，时时刻刻我们照见自己的五蕴皆空，都是缘影，缘来缘灭，叫缘起缘灭，缘起缘灭。为什么佛家要讲究个缘字呢？是吧？那缘起了，缘灭了，也就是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一个时间线，对，不要太执着，对，不要太执着啊，执着也没用，对，执着也没用。KK 师兄，你打牌的技术怎么样？我看了很多交易高手的自白，他们都是打。我那个在很小的时候，估计上高中的时候吧，我们打桥牌，反正54张牌，大家52张牌吧，反正是大家相互 bridge，对，去搭桥玩过一段时间，后来就不玩了，对，然后再后来我是下围棋，围棋啊，反正现在嘛，就是这些东西一个人我也不玩，对，我更多的是什么？更多的就是去看书吧，对，因为书籍嘛是人家沉淀下来的知识的精华啊，我们去看、去读，是吧？去拿来分享，对吧？比如说对于我们生命，比如说到了这个岁数了，你又是咱在国内咱也富贵过，对吧？在国内咱也看过山山水水，在国内的话呢，咱也体验过各种各样的人生，是吧？当过各种各样人的老公，所以说你这些事情咱都经历过之后，然后你再叫做反观我刚才所说的这个叫做负反馈，你去再看你自己的人生，看你自己的这种叫做习气所造成的一个什么样的果，对吧？我们会有些时候会幡然醒悟，是啊，幡然醒悟。所以人嘛，活着嘛，咱就得不停的去自省啊，才有进步啊。
现在国内药都是集采，效果很大。对，为什么呢？深层次的原因就是医保没钱了嘛。对，然后让老百姓，这个因为我们中国它是这个其实是分阶级的啊，你不同的人你就用不同的命啊，说是没有阶级，但实际上是分阶级的。然后在我们的脑子里面，这些万恶的资本主义他们是有阶级的，然后你到这里来，你去体验，反而他们是没阶级的。对，那芬兰那个总统是吧？哎，自己那个医保啊，住院做手术排上了，对，哎，我不出访了，我排上了，人家也是踏踏实实排队，你不像我们，嗨，老百姓，对，咱也得排队，嘿嘿，但有人不用排队啊。听了您的分享，边走边聊，感觉您特别博学多才，人生经历很精彩，还谈不上吧，就是叫也谈就是叫见得多吧，爱好多啊，爱好的。我在国内，我手术之前，心衰之前，我喜欢跑马拉松，我喜欢游泳，我喜欢自行车，我喜欢徒步，我喜欢爬山，我喜欢到处自驾，是吧？去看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叫做壮美的风景。我记得08年那会儿，那时候也有钱，一天有1万块钱的收入吧，差不多。然后去尼泊尔爬山、徒步、看雪山，所以说对尼泊尔就哎呀印象特别好。对，后来出去不是也在尼泊尔停了2月，结果痛风实在受不了跑了。嗯，我感觉北京即便公司不顺利，随便一套房就值几百万、几千万。对，但你要对是这样子的，你这房地产的红利嘛，这个我们政府把这个房地产的红利推高了，对，推高了之后，然后让大家接了盘了，你这和交易一样啊，是吧？哈，推高了，然后大家接了盘之后，是吧？然后人家开始做空了，你不就被套住了吗？对，对，所以也比较有意思啊。那行吧，那今儿咱不行就先扯到这儿，聊到这儿啊，然后。大家喜欢什么样类型的节目啊？其实我觉得可以好好聊一聊啊，聊一聊的话，留言啊，写信都行，然后咱就聊呗。因为我呢是一个理工男啊，我那个本科我学的是那个自动化，对对，就是搞控制的，所以我特别喜欢负反馈这个词。因为有负反馈的系统，它是稳定的。对，研究生呢学的是那个国际金融啊，所以咱对一些这个，比如说咱的这个国家的 M2啊、PPI 啊、PMI 啊、CPI 啊，然后是咱的统计局怎么玩的，是吧？怎么让我们老百姓觉得，哎，看数据还可以啊，但实际你感官很差，咱知道它问题出在哪儿。对，嗨，反正走一路看一路吧。但就是无论是哪个形式吧，我觉得对我来讲，都属于我把它当做世间觉来看待。是，那仅仅是一种叫做反应啊。我们的话呢，人生嘛，其实就是修行啊。这个世界本来就是假的，你要是把它当真，哎，你就输了。那行吧，那今儿吧，咱就聊到这儿吧。那这个下次，礼拜六、礼拜天吧，咱就玩直播呗啊，然后其他时间咱就边走边聊啊，有话题咱就聊。因为昨天嘛，我本来想走，因为这个欧洲啊，它属于高纬度的地方，哎呀，黑的越来越早了。我昨天7点钟出去，天就快黑了。然后呢，大清早，我短衣短袖，我已经待不住了，冷得慌。对，它这个温差明显的变得特别特别大了。所以本来昨天嘛，还想和大家聊聊这个叫做亲子
啊，亲子关系啊，所以也没来得及聊，天黑了，我就单纯走路吧，走了一个半小时回来。那行吧，那咱有机会再聊，再直播啊。好，感恩各位师兄的捧场，师兄真诚无私的智慧分享。莫学，我去年买了一套专门训练欧洲操盘手高阶，非常精彩，但英文可否您可以啊？咱拿出来分享呗，就是哪块有不明白的，咱探讨呗。因为听您的分享，透由交易修行修起，真诚感动，很想和您一起学习交易的心法和实修的佛法。没问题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大家在一起就是一种缘分，因为交易嘛，这个东西怎么讲呢？因为我为什么会有这个发心呢？就是我有时候我看国内的 B 站上的一些兄弟们啊，拿着 MT4画几个杠杠，告诉你怎么着怎么着的。哎呦，哎那那个哎呀，怎么讲呢？那个真的叫误人子弟。是，那卖课呢，这是胡说八道，胡说八道，真的胡说八道。还有就是说，这个油管上我看有好多去聊这个订单流的，哎呦，我就觉得你搞懂了吗？你就和人家去分享订单流的知识，是吧？还貌似什么这个大师那个大师的，你纯粹胡扯。对，所以我是实在看不下去，实在看不下去。就是说这种底层的这种逻辑，对吧？你就比如说我们经常所说的，那人家为什么要打掉你的止损呢？说一打掉止损，你好多油管上的这帮所谓的这些高手们都说，流动性的抓取，哎，怎么流动性的抓取了？因为你面向的人是什么人？面向的人高手，人家肯定不看的视频，对吧？人家想学的人看的视频，想学的人，我就问哥几个，咱做黄金交易的，你们了解什么叫流动性的抓取吗？它怎么就流动性了？他讲都讲不清楚，他也说不清楚，所以我就告诉大家，就是就是在我的那个交易视频里面，我和大家说过啊，它的本质原因是什么？是他连这个本质他都说不清楚，他一直哎呀，所以说我是看不下去，我是说你好歹吧，就把自己所了解的，就包括自己对佛学方面的一些这个心得啊，你拿出来分享，对吧？咱至少的话呢，咱踩过这些坑，对吧？点燃一盏灯啊，照亮后来者之路啊，予人玫瑰，满手留香。其实也没别的想法，对，指望油管频道能给我带来多少收益，那就更扯了，对，咱还不如啥也不说，天天闷头做交易呢，对。但是来讲呢，我还必须得要把收益给打开，得放广告进来，因为放广告进来，我和油管愿意推你，因为人家推你，人家有利益，这就站在别人的角度上去想，对，这叫换位思考，对。那就是看到我视频的人越多，抛砖引玉，把我这个破砖头抛出去，能把大家的那种美誉，能把大家那种反思的那个回路建立起来，哎，我觉得挺好的，对，挺好的，就是也没别的想法吧，聊聊赛国赚钱的机会吧。嗨，我就是讲故事给大家听啊，比如说我们有一老弟，然后的话呢去修理厂了，有一老妹是吧，然后7乘14小时去中国商店干活了。刘翔说过啊，刚开始就说过，百川全拼2009@gmail.com KKABCD，哎，感恩师兄啊。Cost 心脏不好，建议不要做重力活，吃了要少盐少油。对对，我不做重力活，啥活我
太重的活我碰都不碰，对，也干不了，对，对我就是平时就是少油少盐，对，油现在橄榄油吧，你这儿橄榄油也便宜，对，B 站上有几个用杠杆期货爆仓的，记住交易，你要想以交易为生的话呢，你千万不要用大杠杆，一定要看好自己的止损，对。对，用钱去挣钱，而不是用自己的赌性去挣钱。你用赌性去挣钱，你用 broker 给你的杠杆去挣钱，爆仓就是迟早的事儿啊，因为你吃不准，你觉得人家要涨了，对吧？那有可能人家瞬间给你插个针呢，不死定了吗？对，所以说的话呢。一定要注意咱刀尖上舔血的这点事儿啊。那行吧，各位师兄、各位朋友、各位父老乡亲们啊，咱下次再聊，拜拜。我看怎么停了啊？结束直播。